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很高兴为大家介绍我们的长颈鹿的录音线 OR80，它录音线了哈，它其实也是一个高音质的，音质相当不错的这个录音界面，也就是说我们说一般我们可以使用在我们这个像后面这个 MISR， 它是雅马哈的 MG06X， 它本身并没有内建说可以输出到手机或电脑的功能了哈，那我们可以外加这一条线来实现，让它可以接手机，也可以接电脑录音。那也不限于这个雅马哈 MISR 了哈，其实像其他的 MISR 也是类似的原理，或者是你是电子鼓，或者是电钢琴，或者任何有音效输出的一个设备，有耳机孔的，都可以借由这条线来录在手机、电脑。所以这个用途也蛮广泛的了哈。在右边这个是让你我们在接手机的时候，我们手机录音的时候，平板手机录音的时候，帮平板手机录音充电的充电头。那这个是 Type C 的头，一般就接我们 Type C 的手机。当然你也可以接转接头的话，它就可以接电脑的 USB。那如果要接苹果手机的 iPhone 14以下、iPhone 7、iPhone 10，这些都可以用 Lightning 的转接头。那这边还有一个绿色跟红色的线，红色的线我们就接在设备端的耳机孔，那绿色就回到我们的这个 MISR 进去的输入孔。那比如说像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它接上去。红色的部分我们就接在这里，接在这个 MISR 的耳机孔。那绿色的部分要接回去。或者你这样子把它转过去就可以了。那是后面那记得红色的部分是接在这个耳机输出。我们把它接上这个 USB 头了那这样子你就可以接电脑的这个 USB，尽量接电脑桌机的后面的 USB 的那抓到之后呢，它电脑上面会判别它，那你输入输出或者你说 OBS 或者是你的录音软件都要设定 OR80 这个设备的这个英文那你这样就可以在电脑上做高音质的录音了。那如果电脑上有这个声音要播放的话，也同时可以录下来，相当有内放功能那当然如果电脑的话，那这边的话，因为34是这里嘛，所以这里就是电脑的音乐的声音这里是电脑音乐的声音。那这个 phone 是你输出到这个电脑的声音这是电脑音乐，这是你输出从这个耳机输出到这个电脑的音量。那当然这些其他就是你的麦克风高低音，还有它的麦克风音量的 gain 的调整。那如果你是接手机的话，就直接比如说你今天是 Type C 就直接接 Type C， 如果是 Lightning 像这样子，你就可以接这个我们的这个 iPhone 手机它就会把这个声音录进去那这条线呢，就它的用途就是在这个手机跟电脑跟平板需要录音的时候都可以使用它了那我们现在设备有接上去了那因为这个56比较大声了所以我们用56因为34会负10 dB 了然后我们现在把回音开大，回音开大是这样子这个回音是小的这个回音会大一点。然后这边呢是伴奏音量56嘛这个伴奏会大声，伴奏小声伴奏大声，伴奏小声。那你不开回音也可以的不开回音就是这个声音这是完全没有回音的声音是这样子。那回音进来会这样，在千山万水人海相遇，原来你也在这里。开隐瞒的是种惊喜，千言万语只能无语，爱是天时地利的迷信，原来你也在这里。那详细的购买方式和使用方法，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谢谢各位。